5月22号，华为完成了一项壮举，他们在15小时内将旗下88家子公司的管理软件全部替换成了自研 Meta ERP 软件。如此大规模的替换在全球都没有先例，因此围观和表扬的都不少。但是大部分人依然低估了国产 ERP 对于中国经济的意义。ERP 系统中文叫企业资源计划软件，负责企业的各个业务的管理，就像人的神经系统一样，属于企业最关键、最重要的 IT 应用。接触过 ERP 的可能都知道这些内容，但是很少有人知道 ERP 系统其实也是中国数字经济的关键软件。在“十四五”数字经济发展规划中，国家明确提出要大力推动产业数字化转型，其中 ERP 系统就属于数字经济基础设施里的核心部件，它承载了中国企业数字化转型的关键任务。但是这么重要的软件，中国曾长期依赖国外，美国甚至对国内企业断供停服，不让他们使用 ERP 系统。这次 ERP 软件突破，就是国内 ERP 软件企业联合起来的一次自救。它的出现打破了美国的封锁，保证了中国数字经济转型。其实不只是 ERP， 中国数字经济的其他核心技术也被美国针对，比如5G 技术、人工智能、云计算等等。他们目的就是为了拖延中国数字化转型的时机，而中国则在这些技术上不断突破，证明封锁是封锁不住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 ERP 软件到底是啥？为啥它能支撑数字经济呢？数字经济到底有多重要？我们为啥一定要实现数字技术的自研呢？大家好，我是熊猫，今天就借助国产 ERP 突围的例子，给大家详细说一下。很多人可能对数字经济并不了解，数字经济的关键点在于数据2个字，只要你间接或者直接利用数据进行生产，那么它就属于数字经济的一种。在数字时代中，数据将会和农业时代、工业时代的劳动力、电力一样，成为一种渗透进各行各业的重要资源。因此，它的涉及范围特别广，既有传统行业，也有新兴行业。根据数据显示，中国数字经济增长非常快。2005年时，中国数字经济的规模只有 2.6 万亿元左右，但是到了2022年，这个数值涨到了 50.2 万亿元，占比已经达到了中国总 GDP 的 40% 以上。预计到2030年时，中国数字经济有可能超过100万亿人民币，成为中国最主要的经济收入形式。其他国家也是如此，发展数字经济已经成为了全球的共识。未来一定是数字化时代，谁能先实现数字化，谁就能占据主导优势。中国在农业时代曾是世界中心，在工业时代错失了机会，落后了整整数百年。在互联网时代，终于追上了第一梯队。现在到了数字化时代变革期，我们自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。2017年，中国将数字创意产业列为国家重点战略，各行各业都开始进入到数字化转型的高速期。然而，想要实现数字化社会却不容易。数字经济的载体是5G、人工智能、云计算、物联网等等新兴技术，它们的背后又需要先进的软硬件支持，比如芯片和基础软件等等。在这2方面，确实是中国最容易被卡脖子的地方。2019年，中国数字化转型的关键期，美国主动发起了科技战，不断将中国高科技企业列入实体清单，不让他们使用美国企业相关的技术。4年时间里，美国总共制裁了上千家中国科技企业和高校。在制裁初期，很多人的关注点都集中在芯片上，大家担心的是没有高端芯片，中国5G基站、手机等科技行业陷入到停滞甚至倒退。但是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除了芯片外，基础软件也被集体断供，比如数据库、服务器系统、操作系统、EDA 和其他工业软件等等。相比于高端芯片，基础软件断供对于中国科技企业的影响更大。没有高端芯片，影响的可能只是手机和基站等部分业务。但是没有这些基础软件，我国企业连生存都可能会遇到问题，更不用说数字化转型了。这并不是熊猫在夸大，而是这些软件实在太关键了。以 ERP 系统为例，它的全称是企业资源计划软件。这款软件上连接人力管理、供应链管理、生产制造管理等多种功能，它就像人的中枢神经一样，企业通过它可以高效管理生产、销售、财务、人力以及采购等业务流程，将复杂的业务流程简单化。越是大型的企业，越需要一款强大的 ERP 软件，因此 ERP 就是大型企业最核心的管理软件。一旦它被断供，大型企业就很难稳定的运转下去了。其他的基础软件也是这样，工业软件关系到中国整个制造业，操作系统关系到手机、电脑，甚至很大一部分的电子产品，数据库关系到互联网行业等等。这些技术被封锁，在一定程度上影响了中国科技企业的正常运行。因此在制裁初期，中国科技企业就用尽各种办法来寻找其他替代品，然而难度非常大。基础软件有操作系统、数据库、中间件以及编程语言，它们被称为软件里的根技术。这些根技术就像树木的根须一样，可以吸收营养，并且延伸出丰富多彩的应用软件。由于中国软件企业发展的比较晚，因此我们的软件大部分是在发达国家根技术的基础上发展起来的，这就导致了中国基础软件几乎都被欧美垄断了，其中美国企业更是占据了绝对的主导地位。还是以 ERP 为例，
ERP 的前身是 MRP， 也就是物资需求计划，它是美国 IBM 公司在1960年代研制的。当时的 MRP 系统还比较稚嫩，主要是用于库存管理的。70年代时 ，MRP 系统在库管的基础上增加了采购、生产计划等功能，把管理模块扩大到整个供应链，由此诞生了产品制造、库存以及内部供应链管理的闭环 MRP， 企业供应链效率大大提高。这也是第二代 MRP 的雏形。中国企业就是在这个时期引入 MRP 系统的。80年代末期 ，MRP 系统加入了财务管理、销售管理、工程技术管理等功能，逐渐成为制造业领域一套非常成熟的管理系统。90年代后，计算机等信息产业发展非常迅速，诞生了很多跨国性质的企业。他们有的是金融行业，有的是高科技行业，有的甚至是综合性质的大型企业。这些企业的业务非常广，对于管理软件的功能需要越来越广，因此 MRP 系统自然也得跟着迭代，逐渐加入决策、运营、客户维护等定制化功能。MRP 系统从原本的制造业逐渐迭代到服务业，由此诞生了企业资源管理计划 ERP。纵观 ERP 系统的发展，你会发现它不仅是一套复杂的管理系统，还是一种企业先进的管理制度。越是大型的企业，对于 ERP 系统的功能需要越多样化。中国企业毕竟作为跟随者，在低端的 ERP 上还能实现国产化，但是在复杂的 ERP 上就跟不上了，反而是美国借助信息产业的优势逐渐成长起来。因此，中国大型的跨国企业一直采用的是国外的 MRP 和 ERP 软件，然后进行本土化改造，于是就形成了 ERP 低端占领、高端失守的局面。ERP 软件还算好的，其他的技术软件差距更大。在操作系统中，安卓、谷歌以及微软三大软件占据了中国90%以上的市场份额。服务器操作系统方面，美国 Linux 服务器系统同样占据中国80%左右的市场份额。工业软件领域则更严重，单 EDA 软件，全球三大公司都来自于美国。数据库和 ERP 软件方面，中国占比稍微高一点，但是这两者也有不同程度的硬伤。数据库大部分都是在美国开源软件上建立的 ，ERP 高端市场被外企占据，尤其是需要跨国经营的大型企业，他们首选的还是美国甲骨文和德国 SAP 等公司的 ERP 软件。事实上，在整个技术软件领域，美国收入规模超过8000亿美元，而中国只有360多亿美元，两者差距在20倍以上。中美技术软件差距比芯片还要大得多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中国科技其实很难找到替代品。最终在寻找一圈后，我们发现能救自己的只有自己。于是国家开始加快数字化转型的节奏。2020年，国家发改委将5G、物联网、人工智能、数据中心等能够推动的数字化、信息化、智能化等技术设施都列为新基建的范畴。这些新兴技术正是数字经济的关键性技术。2022年，东数西算国家战略工程正式全面启动。中国将长经济、内蒙古、甘肃、贵州等地建设8个算力枢纽，并且在这些区域再建设10个数据中心集群。数字经济的关键点就在于数据，它是数字时代的底座，只有数据流通起来，才能产生效益，是一种基础资源，不管个人、企业还是国家都可以使用。而处理数据的能力就是算力，算力如同农业时代的水力、工业时代的电力，在数字时代就是最大的生产力。搭建好东数西算工程，正是为企业和国家数字化转型做好准备。在这种导向下，企业自身也开始了自救，加快国产替代。ERP 作为企业信息化、智能化的一环，自然也是重点攻坚对象。2019年，华为 ERP 被美国甲骨文断供停服后，就启动了自研替换行动。他们联合国内 ERP 软件企业，共同组成了一个数千人的科研团队，开始了一场史诗级别的攻坚战。这是一场中国 ERP 产业界向高端领域发起冲击的战役。结果这一场战役足足打了3年，但并不是因为 ERP 多么难以复制，而是我们要做一个更好的 ERP 系统。中国企业虽然一直采用国外的 ERP 系统，但是也深度参与了 ERP 的迭代升级，对于 ERP 存在的问题、价值非常了解。他们在梳理 ERP 时发现，旧有的 ERP 系统存在很多问题，比如通道非常混乱，不够智能化，系统也不安全，根本无法支撑数字化、智能化的转型。如果不能适应未来的发展，那么 ERP 系统就算研发出来，也很快就会被淘汰。因此，科研团队决定不仅要研发出国产的 ERP 系统，还要将它升级到更先进的程度。他们利用云原生架构、解耦技术、预制 AI 模型等手段，解决了旧有系统的问题，从而搭建了一个全新的 ERP 软件。华为用这套软件完美替换了旧有的 ERP 系统。其实不只是 ERP 软件实现了突破，中国科技企业都在积极地进行国产替代。工业软件方面，九天和中旺等软件企业在积极的布局。数据库和云计算方面，阿里和华为都成功研发出拥有自主产权的产品，而且性能排在国际前列。人工智能方面突破的更多，百度、阿里、华为等都有自己的优势领域。服务器就更不用说了，由于东数西算的推动，华为、阿里、字节都在积极的布局，规模相当大。在 5G 方面更明显，虽然美国一直在打击中国 5G 发展，但是 5G 基站装机量依然排在世界第一。
反而美国和欧洲自己承受了巨大的经济损失。虽然中国有些技术还不能完全摆脱封锁，但是我们已经没有制裁初期的慌乱了。这也证明，当我们决心要做一件事的时候，任何的封锁都无济于事。相反，美国制裁让我们的企业更加注重研发。2021年，我国研发投入高达2.7万亿元，同比增长14.2%。就连被制裁最严重的华为也加大了投入。2020年时，华为研发投入增加到1419亿元人民币，占比15.9%。2021年时，华为收入已经开始下降了，但是他们的研发投入依然涨到了1427亿人民币，占比更是高达22.4%。越被制裁越发展，或许这就是中国企业能够突围的最大原因。好了，我是熊猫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